有一个41岁美国人跨年夜涉嫌在夏威夷枪杀一个88岁的老人，要走路去菲律宾。七十二是到咱国的桃园机场要转机，现时局是接到美国的通知，随时将人抓落来逮捕。这嘛是台湾甲美国签一个打击犯罪协定了后，头一遍合作成功。这部啊，头地地无讲个半句，电影片内对这号刑事局人刷离开机场，美国一个查甫人科普斯，伊是向在跨年迄天，在美国夏威夷开枪拍死一个88岁奥利桑，被美国警察给逮捕。但是伊正月初八逃走出境，拍算要去菲律宾，随即飞来个台湾的通机场，准备要转机。美国将的警署随着通知刑事局国际科请求到三江给抓来。他确实在当天的6:15就已经入境，桃园中正机场。那经过我们紧急的部署啊，我们研判他可能啊会在机场周边一带。刑事局第一天早起朝6点接到美国通知，随着展开行动，顺利在下晡1点外在航空公司柜台甲嫌犯抓起来。那到案以后啊，他对于案情啊坚不吐实。那美方美国联邦法警啊，预计于在明天正式派人来台湾啊押解这位犯嫌 Corpus 啊回国受审。经过确认身份无唔对，就该移交予移民署。13号，美国队派人来台湾，甲人掠走。针对台湾警察在短短几点钟内底到三江，甲人掠到，表示正感谢。这嘛是台湾甲美国在2001年签下移防甲打击犯罪协定过后，第一届合作成功掠到重大逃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